我在这下面看着卸货点数。我这同学在车上睡着了，他开的后半夜。昨天晚上8点钟发车吧，然后我开到差不多1点钟，然后就换他开，他开到5点钟的样子，就到服务区睡觉了，还留了有80来公里。然后早上我6点多我就起来我就开到这里来卸货了。这里有台挂车还在等着卸货，我们这个车先来，还好我们这个先来，不然的话要等这个车卸完的话，再卸我们这个，估计要搞到晚上去。这边卸货还是挺快的，好几个人搞，一个人开叉车，几下就弄完了。现在还有1板吧，车上面。哎呀，看他在车上睡的，汗流浃背，吹着电风扇，我都不好去叫他，让他多睡一会吧。卸货用不了1个小时，点数签单花了2个小时，现在还没搞定，太烦了。终于搞定了，走了呀，还在睡，还没睡醒。哎呀，按单子，合格他收运费。现在货是卸完了，准备去小常那里，明天打算让他去装个空调。这里离那个小厂那里也就20多公里吧，25公里1个小时。亮不亮？哼哼。哎呀，搞瓶冰的饮料。小长汽配，看来今天是装不了了。这里一台车在弄，这里还有一台车，还有其他的车在外面停着。看到他这个修理店生意这么好，我都想弄一个修理店的。小常，我开一个店开在你隔壁可以吗？海哥睡着了。估计是这几天搞新车太累了。